澳门是中西文化交汇的城市，在这里有不少本地艺术创作者开创本地创意品牌，又或者在这里展出他们的创意作品。创意空间位于澳门文化中心地下，是一个由澳门欧洲研究学会开发和管理的项目，提供展示平台与12个创意产业领域的人才展出作品。澳门设计中心是本澳首个推动设计发展的综合服务平台。中心大楼由位于黑沙湾区荒废多年的老旧厂下活化而成，加埋个天台，一共有6层楼咁高噶。有创意店可以买下手信，仲有好多大大小小的音乐展览等文创活动，俾一众嘅文创爱好者嚟参加添。枫塘十号创意园为一综合文化、艺术、文创的大楼，坐落澳门望德塘区一所新古典大楼入边。园区入边设有2个展示厅同埋10个展示室，提供空间俾澳门文化艺术同埋创意产业者展示作品。九号码头坐落于内港的码头建筑物入边，配备咗一个空间画廊。用于会议、讲座、研讨会的多功能区域，以及用于圆形设计和产品设计制造的工作室，还会定期举办文创类展览、研讨会、讲座、工作坊和活动，为丰富街区艺文元素，推动本地文化深度游。特区政府还会不时邀请本澳和外地的艺术家为街道设计创意涂鸦，啱晒中意打卡影相嘅文艺青年啊！位于氹仔旧城区中心地带嘅艺术空间，将会展出本地同埋国际艺术家嘅精心杰作，为旅客同埋艺术爱好者提供欣赏艺术嘅写意空间。品味艺术文化，感受文创气息，咁就1月澳门见。